欢迎继续收听长篇都市言情小说剧《重生八零媳妇有点辣》，主要播音素素清扬，君言讲故事。喜欢本故事记得订阅和关注，感谢您的收听。第570集，跟着关慧娥来联谊会的主要目的还是因为季家人，碰上夏子玉和王建华是计划外，夏小兰轻轻松松就完成了对两人的打脸。之前夏子玉和王建华搞补习班的后续影响可能都还没消除，现阶段的确是夏小兰过得比两人好，那就什么废话都不用说，只要两人知道了他的情况，不必夏小兰多做什么，王建华和夏子玉就够难受憋屈的。特别是夏子玉，恐怕还得担心他会不会报复。让夏子玉和王建华憋屈是顺带的，主要目标是季家人。这都来了一个多小时，总算见到季雅的哥哥季林了。季林下了楼梯就直接走过来了。外交部是联谊会的组织者，今天来的人是什么身份，季林要了解也不难。从事发到如今，也足够季林搞清楚宁艳凡的提醒了。关慧娥同志是周国斌的夫人，汤洪恩厉害，周国斌就不厉害了？周老爷子还健在呢，就算是季老爷活着的时候也干不过周老爷子。季老爷是拿笔的，周老爷子是拿枪的，后者讲不讲道理全看心情。季江源是季雅的宝贝疙瘩，那周成简直是周家第三代里唯一能干的独苗苗。都说季江源以后不会混得太差，是个优秀的孩子，有出息。周成和季江源差不多大，已经有出息了。周家和季家的发展路线不一样，不需要周成有多高的学历，要的是周成在部队的发展势头。周成这样的小辈放在哪家也是受捧受宠的。季亚飞说夏小兰是汤洪恩派去接近季江源的，跑到学校羞辱了别人两次，现在真相大白，汤洪恩再怎么厉害也不可能指挥动周家的未来儿媳呀。季家真是被季雅坑死了。短短几天，季林已经感觉到没了季老爷的庇护，他在开展工作时有多么艰难。周家都不需要特意做点什么报复行为，只要表达出对季家的质疑和不满，季林要感受到来自汤洪恩和周家的双重压力，这让他真的顾不上什么面子。知道关慧娥带着夏小兰来了联谊会，季林就坐不住了。他刚才在楼上观察了好一会儿，夏小兰的脾气不错，看起来不难相处，又是个大学生，应该比较讲道理。季林在心里都把要说什么想好了，才下楼径直走向夏小兰。夏小兰就见这个风度翩翩的季家人走过来，脸上十分热情。关同志，夏同学，你们好啊！对今天的联谊会有什么意见，一定要告诉我们，让我们有改进的机会。啊，对了，忘了介绍下我自己，我是外交部的季林。关慧娥不说话，夏小兰只是笑笑。我没有什么意见，联谊会挺好的。比起他对其他人的真诚甜笑，对着季林就算牵动嘴角的敷衍。夏小兰懂礼貌，可懂礼貌不意味着别人打了左脸他还要把右脸凑上去。至今为止他可没有等到季家的道歉。季亚当时在办公室不道歉，季家其他人若觉得季亚的行为不妥，想要找夏小兰道歉不会找不到人。季林热情两句就想把这事儿含糊过去，夏小兰就算肯，关慧娥肯吗？见夏小兰和关慧娥态度冷淡，季林心中发苦。他倒是想把季雅抓过来道歉，可季雅将酒店的东西砸个稀巴烂，季江源受不了亲妈的歇斯底里，深夜跑出酒店，没人知道季江源那晚待在哪里，等到第二天中午季江源才回家。回到季家的季江源越发沉默，
开朗、阳光这些形容词根本没法再和季江源联系到一起。也亏得季江源是个男生，一晚上不回家不会吃亏，要是换了个姑娘家，季林就要去派出所报案了。夏小兰就听见季江源的大舅换了更恳切的语气。夏同学，我想向你道歉，我没有约束好家人，我妹妹对你造成的名誉损害，季家一定会负责的。他没向关慧娥道歉，表明这事儿不是惧怕周家的权势，单纯就季雅去找夏小兰的举动来说，季雅做错了，当然要向夏小兰道歉。夏小兰等季林说完了才反问，季先生，你妹妹是个成年人了，她连道歉都不会吗？季林一噎，刚才瞧着夏小兰脾气很好，近距离接触发现夏小兰咄咄逼人，着实算不上温顺，并不是多大个事儿，周家喊打喊杀，夏小兰本人还不接受她的道歉。季林也差点拂袖而去，关慧娥还在一旁冷冷看着，季林压下不满，十分艰涩地解释，我妹妹的精神状态不太好，情绪上有一些问题，可能没办法向夏同学亲自道歉。夏小兰恍然大悟，哦，季先生的意思，季雅女士患了一些精神上的疾病，导致她没办法对自己的言行举止负责，来学校羞辱我也不是季雅女士的本意，而是疾病在作祟。季林真不想承认，但这又是最好的解决办法，承认季雅有病，一般人不会和病人多计较。的确如此，希望夏同学多体谅，如果你有什么要求可以提出来，季家能做到的一定不成。瞧见季林踩着台阶就下，夏小兰就暗暗摇头，怪不得唐洪恩说季家会江河日下，季林连正反话都听不出，就这样的水平还是在言辞必须谨慎的外交部。季先生，你误会了，我的意思是，如果季雅女士的病情严重到无法对她自己的言行负责，季家就不该放任她在外面行走。我知道国家对精神类疾病的研究不够深入，但专业的精神病医院应该还是有的。我建议季家尽快送季雅女士入院治疗，我当然不会和病人计较。季先生，你说对不对？有病就治病，有病不是一个人为所欲为的挡箭牌。夏小兰只信任医院的诊断，如果季雅的病情真的严重到无法控制自己，季家就把人送去精神病院吧，没送去医院就证明能生活自理，季雅一个中年人凭啥不能自己来道歉？夏小兰又不欠季家的，她今年才念大一呢，不讲理的横行天下，讲道理的反而就活该受委屈。你，季林差点没忍住当场翻脸，夏小兰哪里脾气好，分明是仗着周家当靠山，得理不饶人。